猫咪去世前最想告诉你的8句话。走之前的那几天，我就开始不吃东西了，体温也会下降，耳朵和小爪子会变得冷乎乎，不再温热。你别慌，我做好准备了。我走之前会想办法离开家或者藏起来。你放心，我跑得远远的，这样我的身体就不会引来其他动物给你带来危险了。我害怕你受到伤害。当我预感到那天快来时，我可能会做一些我爱做但有很久没有做的事情，比如钻你的被窝，舔你的手，整天黏着你，想让你沾满我的气味。我还会像我年幼那样叼来我小时候喜欢的玩具，让你跟我玩，或者把我藏起来的宝贝翻出来带到你面前。以后你想我了，还有我这些宝贝陪着你。我会再蹭一遍家里的每个角落，或许还会每个地方都尿上那么一点点。我舍不得，我真的好舍不得这个家呀。以后我不能再叫你起床了，也不能在门口迎接你回家了，也不能帮你抓虫子了。你难过的时候，我也不能把软乎乎的肚子给你揉了。我走之后，你可怎么办呀？最后的这几天，你下班可要按时回家呀。我会为了见你最后一面再撑一会儿，让你再摸摸我，让我再陪陪你，这样就算去了喵星，我身上还有你的味道。如果以后你觉得孤独，就再养一只猫吧，但是千万不要忘了我呀，我一点都不怕死亡，但我怕你将我遗忘。